这么聪明的女孩又有谁能不爱呢？身心瘦小的丈夫要接见美国人，得知对方六尺有余并且不愿坐着会面，这明显是要压丈夫一头。女孩左思右想，最后决定将榻榻米叠成小山，届时作为将军的丈夫坐在上面，即使美国人再高大也只能仰望。会面如女孩期待般顺利，这保住了幕府的威严。但因为会面过程中女孩安排了一个自己支持的继承人参与，这遭到了将军母亲本寿院的厌恶。在第二天例行的早会结束时，将军突然晕倒，本寿院抢着把将军架到了自己宫中，随即转身挡在女孩前面，不准她跟上去，这让毒姬震惊不已。没想到本寿院竟然厌恶自己到了不顾礼仪的地步。将军是老病根，休息了一阵便起来了，夜里本要找毒姬侍寝，却被本寿院秘密安排到了侧室知鹤夫人处，并让下人谎称毒姬身体有恙。到都到了，为了不让知鹤夫人难堪，这第一次将军也就装糊涂过去了。可本寿院并不满足于此，派人去告诉毒姬，以后例行的早会他也不用去了，如果他去自己就自杀。这不讲理的态度也是让毒姬没法。第二天早会没看见毒姬的身影，将军问起，本寿院便说毒姬告病休息了。可这谎言根本瞒不住将军，本寿院实话实说，是自己让毒姬远离将军的，他会影响将军的健康。将军哭笑不得。到了夜里，将军再次被带到知鹤夫人处，这次他忍不了了，暴躁的拒绝，结果由于激动又晕倒了。本寿院难过至极。将军醒来后第一次像个正常人一般，向母亲多年来的付出表示感谢。本寿院很是疑惑，感觉将军像变了一个人一样，只有将军自己知道他剩下的日子不多了。从本寿院这离开，将军径直去了赌姬那里，这是两个不断契合的灵魂。远远看着的本寿院流下眼泪，仿佛儿子被抢走了。往往在逆境中关系反而更容易促进，赌姬和将军便是这样，两人几乎已经超越了政治联姻，成了一对恩爱夫妻。可就在此时，外面的继承人之战愈演愈烈，萨摩藩主支持的庆喜大人明显处于弱势，于是藩主骑兵大人给赌姬写了一封信，希望他能力挽狂澜，让将军支持庆喜大人。无奈的赌姬在深夜第二次请求将军册立庆喜大人为继承人，这让将军有些不悦，反问道，那你之前说庆夫大人更适合高位又有什么意义呢？赌姬无言以对。将军此时也起身走到门前，略带失望地说，我原以为你是唯一可以信任的人。此刻的赌姬流下一滴泪水，开国派算是彻底败下阵来。赌姬也开始反省自己到底该站在哪一边，此时吉岛还没有放弃，他希望赌姬至少能为开国派争取一个幕府大佬的职位。赌姬再一次请求将军，这次将军带他一起接见了两位具有成为大佬资格的大臣。开国派大臣希望以德意志为范本改革国家，这意味着分权，幕府将被削弱。攘夷派则坚持现在的体制，加强幕府统治。结束后，将军告诉赌姬自己会选攘夷派，这让赌姬很不解，将军可是一直希望改变国家的。将军说道，和你在一起的这段时间我才感受到什么是家，攘夷派至少能维系幕府，维系德川家，最终也能守护你。此时的赌姬已经眼含热泪，可回到住处，养父骑兵大人再次送来了一封信。赌姬犹豫了很久，最终决定不看了，他不想自己的本心再被影响，急匆匆地跑到大殿告诉将军，妾身从今天起便是德川家的人，将只为德川家而活。在这之后，吉岛含泪的请求换来的也只是赌姬含泪的拒绝。萨摩藩主骑兵大人部署长达六年的改革计划再次算是告一段落，但他并未放弃，他叫来已经改名小松带刀的上五郎，给了他一把美式步枪，让他仿造3000把，他要带兵上京，强力推行改革。此刻的将军也到了最后时刻，他叫来新任大佬，告诉他庆夫大人继承将军之位时，要把御台所也定为他的辅佐监护人。大佬表示遵命，这件事他也亲自告诉了赌姬。在这之后，将军便一病不起，幕府甚至向整个大奥隐瞒了将军的状况。多日不见将军的赌姬托医生给他送去了一粒棋子，这是只有他俩才知道的小趣味。将军眼角不自觉地流下一颗泪珠，他这有些遗憾的一生也就此结束。